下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臣事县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以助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，一诚显灵。二目首悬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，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匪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凡物丧志，凡人丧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存养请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室无欺。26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百孝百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茶，职不尽诈。大众至正，磊落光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惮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
曾子三省，克除涕己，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亲有裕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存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砥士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倘有未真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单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护一城。孟子性善，自端直发。亲别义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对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逝，独钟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如晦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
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轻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。念发言行，是切或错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碧垂世，告诫世人，以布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祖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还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。动念行久，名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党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使扣手。一扣，再扣，三扣，四扣，五扣，六扣，七扣，八扣，九扣，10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苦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图。天下神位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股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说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祥儿得安宁。
北方真武为帅首，将帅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特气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侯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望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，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女赵冯诗长明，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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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禅师，感谢各位领任，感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后学习到此，谢谢，拜拜谢谢啊，谢谢前贤慈悲啊，感恩父亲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，各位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我们在澎湖。哦，陈领任，在澎湖。澎湖的前贤，各位前贤晚安。有。前贤晚安。哟，澎湖的前贤们。大阿姨晚安。哦，大阿姨晚安。哦，各位前贤们哦。坛主晚安。哦，晚安。哦，习坛主了哦，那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。哦。习坛主晚安。哦，晚安。到澎湖去帮忙哦。哦，晚安啊，陈领任晚安，沈领任晚安。哦，再见。
哦，咱拢会去泰国去朋友啦，帮忙到位啦。